锵锵三人行，这个一开头要跟你们这个告别啊，不是跟我们的观众告别，就告别十天，就告别十天，要跟大家讲，接下来就是说走就走的旅行是吗？一趟说走就，我已经有了一趟，将要有一趟说走就走的旅行，但是还缺一场。奋不顾身的爱情，马上就被抓了。没有，不是，我们要去这个加拿大。Okay. 人家那个加拿大旅游局，他有鉴于啊，在东方世界《锵锵三人行》的这个如雷贯耳的这个影响，邀请我们去指导一下加拿大的建设。对，所以呢，我们节目组他们的脱口秀太差。对对对，不是脱口秀的问题，他的加拿大的怎么发展这个产业嘛？请他去教，超越了这个语言，对对对，请他去教那些老外名嘴。怎么样来用中文来主持节目？对对对，陆克文中文讲得很好啊，是啊，陆克文是澳大利亚的。我已经奋不顾身了。差不多，都有个大字儿，对对对对，都有个大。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就是说从9月1号到这个9月10几号，是吧？朋友们是不会在《锵锵三人行》里看到任何新闻的，我们播的都是事先预备好的这个备份啊，因为呢我们的这个主持人和嘉宾啊就要这个去指导加拿大的工作，所以呢大家可以听听啊，我们不聊新闻的时候啊，聊聊那些个这个涌心的话题的时候是个什么滋味。当然今天聊的还是这个新鲜出炉的新闻，而且那天义军呢有这个非常精彩的评论，家辉也对这个话题非常感兴趣，就是这个聚众淫乱呢。所以你们知道就喜欢聚众谈论淫乱是吗？那天说薛蛮子嘛，那天说薛蛮子还没说聚众淫乱这事儿呢啊。那小君君的评论是什么？我想聆听高论。对，你那天讲了，说了30分钟呢。不是，那天他拿来了一本这个美国时代杂志吧。嗯，对。封面是马丁路德金，说你看看，有人说《锵锵三人行》里讲过马丁路德金嫖娼。结果说公德私德要分开，结果很多人也。也有这个反弹嘛，但是我就说没有必要拔到那么高，但是我们要知道为什么大家会把它拔到这么高，对吧？你那天说了嘛，你那天问我说，哎，你说他有没有权利？其实我觉得他的问题是这样，他不是公权力，但是他有权力，大家就是大 V 是。对了，没有没有，你因为我那一天没在场哈，可能你们有谈到，你说公德私德分开哈，我同意，可是私德也有不一样的私德哈，还是可以再分开。比方说现在是一个公众人物哈，我举例好了，他好像为了公益事情推动了什么什么，可是他某方面的私德，比方说跟金钱有关的出了问题，那两者可能就是相关。金钱可能会牵动公众利益吧，那这还不算完全。公众就算没有牵涉公众利益，就是可信度啊，那个 credibility 公信力的问题，有，而且真的可以细分的。比方说有些非常非常我们说私德的，比方说他跟小孩之间的关系，他跟太太或者说跟丈夫之间的关系啊，那个可能他跟他在争取公共利益哈，那些可能距离比较远哈。对，我觉得说还是有公信力哈，有信任度这个部分。讲到这个问题，我前一段看到过说有一个这个调查，说中国最可信的人是什么人，好像是说这样说的，我还写了一下。中国还有最可信的人？是第一名。窦文涛，农民，农民，哎，性工作者排在第三位，然后最不可信的是导演和演员和明星，这就是所谓的婊子无情，那个叫什么了？就是那话怎么说来着？戏子无情，婊子有意啊，有意无情，婊子有意啊。对，但是关键现在大家看薛蛮子这个事情，在网络上大家很多人去谴责的不是说聚众淫乱这件事情，而是说拖欠嫖资，就是他不给钱。这就是家辉说的了，金钱发生问题了。就是你那么有钱，你拖你他说给人家2000块钱，说下次再说吧。但是我问你一句，就是说上次咱们聊薛蛮子的事儿，就是说他涉嫌嫖娼嘛。但是过了一天，当你听到聚众淫乱传来的时候，你的看法会有观感有变化吗？有一点就是说，哎，这事儿怎么这个越搞越大？而且，不是你，我知道你的意思，就是说淫乱是越长越大，那个 party 越来越大。我明白你的意思，不是很多人的，我的观感还在其次。我看很多人的观感是说啊，原来他这么厉害，60岁的老头子，对，那家伙，但是他可能找一个人当观众而已啊，没有他里面有人有交代过，好像。
就而且在媒体电视媒体这次报的非常的细，那条新闻做了十几分钟，所有的那个细节都有，就不同的人之间的这个对话什么的，包括谁穿的这个吊带衫坐在哪里啊，然后谁是在旁边看，哇，真是从来没有看到过这么透明，而且有耳福。而且你看，我就跟你不一样，我就是当我听到聚众淫乱罪这个新闻传来的时候，我夸我就百度百科，我查了一下。哎，我跟你说，你看看啊，这个关于聚众淫乱罪啊，我一看呢、啊，那说的真像一个说的不清，就是，你不知道这个事情它有很多矛盾的说法。哦，这个聚众淫乱罪呢，就是你知道，过去算流氓罪，后来没有流氓罪了。于是就有一个聚众淫乱罪，但是我在这个百度百科里看到一个讲法啊，就是说这个什么叫聚众淫乱罪呢？它的这个主体啊，必须有个动机，这个动机呢，就是呢满足这个卑鄙无耻低级下流的精神刺激，你以这个为目的。什么叫卑鄙下流的精神刺激？就是你玩这玩、个、你玩 party， 你这就算是低级下流。你搞刺激，你太刺激了，你认为那没有契机怎么动起来啊？是刺激的大多数人是吧？不是，就是你太刺激了。我们一个你不是他的意思，你看啊，所以我觉得哎，要不就是百度百科错了，要不就是这个薛老的这个案情啊。还有没有披露的地方？因为现在说的涉嫌这个聚众淫乱，如果成为一个罪的话，我在这个百度百科里看到的是什么？里边还专门有一句话讲到，卖淫嫖娼不是聚众淫乱。哦，为什么？因为呢，人家说得清楚，说这个聚众淫乱呢，这个主体啊，我刚才不说了吗？你得是为了满足你卑鄙无耻、低级下流的精神刺激，背得好熟。对，但是呢，这个卖淫嫖娼呢，是只有你一个男的吧？在满足你低级下流卑鄙无耻的精神刺激，可是那几个女的并非为满足卑鄙下流低级无耻的精神刺激为目的，他们是为了挣钱。就是说数量是，不是就动机是改变了质量。哎，我就知道是百度错了还是谁错了，就是他是，而且就是说当年咱们的这个性学导师啊，这个李银河博士啊，曾经通过人大政协提出来，就说这一条聚众淫乱罪啊应该这个取消。他当时的理由是，这个罪呢没有受害人，因为这个聚众淫乱罪，就是说如果是这种比如说性派对都是自愿参加的，那么他有一个就受害人是谁，于是呢没拿到钱的那个吗？不说了吗？对吧？对吧？你就关键现在我看是经济案件，是经济案件，经济案件。对，我还是听不懂，因为卖淫嫖娼哈，等于是说从事卖淫行为非法。在很多国家都有，那不管你是一个卖两个卖，买一个买两个买五个都是非法，对不对？那假如李银河说要废除这个聚众淫乱罪，应该是说这个罪是多余的，因为你已经有其他法律来管这个非法了。他可能是指在大家是这个你情我愿，不是说对。那假如你情我愿，他的论证是说，因为没有受害人的话，也立不住脚的。因为这个世界上的法律哈，有一种叫做 victimless， 没有被害者的犯罪行为哈。因为有些哈，严格来说是什么呢？买卖毒品，我买你卖，我吸我快乐。是谁受害？那吸的人身体受害，他也算是，就是法律上认为他是受害者呀、啊。这你说的对，文涛，法律上认为，因为我刚说的 victimless 的 crime 哈，没有受害者的犯罪，也包括卖淫嘛，像性的交易、毒品等等哈，一些就是说他很难去证明有什么受害者的，也是没有受害者。我看呢、啊，我国法律、或者说是百度百科法律是吧？他说啊。这个那这个聚众淫乱罪的受害者是谁呢？是公共秩序。那么但是这个问题又来了，大家都受刺激了，你怎么能这样呢？不是，这个问题又来了，他公共秩序，可是如果是这几个人约好了，他在自己屋里的时候，在民宅，他这个公共秩序什么呢？于是乎你看这个法律要进一步去解释，说公共秩序里头啊有一种东西啊，好像叫做类似于风俗习惯一样的东西。哎，说你这个事情，这所谓就是咱说的有伤风化。对，你让我们的风俗习惯受伤害了。对，其实我这个伏尔泰以前在写一本关于中国的，就是解释中国人的道德观的时候，就他就说，我们常常是忽略了中国人在道德以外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习俗。
他认为其实中国人崇尚这个习俗是有的时候比道德还要重要。嗯，可能你说的这个风化就是这个意思。对，对于习俗的，因为习俗而来的法律啊，全世界都有。我们说美国开放了吧，对吗？开放美国南部很多莫名其妙的法律了，可是他没有，有没有执行是另外一回事。比方说南部很多州啊是怎么样，他有法律说不准手淫。嗯，问题是你怎么抓人家手淫对不对？因为假如我公开手淫，我就暴露罪了嘛，或者说有伤风化。香港就做在公共场所进行不道德行为 OK 哈，也有这种罪的。那最近我们前一阵不是判了一个嘛，开那个按摩院的，他们的那个辩护理据主要就是说啊，说我们不是卖淫嫖娼，我们是给这个客人打飞机，就是说这个提供手淫服务。然后当地法院呢好像就认为呢，手淫这事儿这算什么呢？所以法院现在也蛮通人情的。没有，对，我说还有不准手淫，还有一些州呢，美国南部的州啊是有法律不准口交，夫妻也不可以。问题是你怎么抓夫妻口交呢？你怎么执行呢？对，在有一些国家还有就是由于这个宗教的关系，他们是认为就是夫妻之间行房时是不能脱衣服，也有这样。但你这个又怎么？我记得我在那个中东的时候，就有一次听电台，就还有人就打去电话，问那个主持人，就说哎，这条能不能解释一下，到底行不行，到底为什么不能脱衣服。就是他们会在跟你的生活当中会有一些这个困惑，你没法去执行嘛，是吧？对对对，就是我们就是大家他有些主张我们在床上也应该做严肃的人，也应该是有体面有尊严，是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共酒。我的国度，我的第二人生，雅居乐海南清水湾。哎，真的，我就跟你说，这个聚众淫乱罪啊，非常的有意思。就是说，他呀，这个主观方面是直接故意啊，本罪的目的是通过破坏公共秩序的行为来寻求下流无耻的精神刺激，达到某种精神上的满足啊。在聚众淫乱犯罪分子眼中，只有通过对公共秩序的破坏，才能达到寻求下流无耻的精神刺激之目的。哎，我觉得就有点说乱了吧。就是他那意思是这个法律到底中国法律这个聚众淫乱罪啊，你看他说的是所谓寻求下流无耻的精神刺激，在本罪中表现为寻求感官刺激填补精神空虚。那么哎，这个蛮子老兄，他这个聚众淫乱罪是什么意思？我现在有点弄不太明白。他好像是可能第一次抓的时候只有一个，所以算是那个卖淫嫖娼，然后越供越多嘛，说他以前多次怎么样怎么怎么样。可是真的百度百科说的非常这个清楚，你看啊，综上所述，对多名妇女同时向行为人卖淫的，不能作为聚众淫乱罪处理。啊，这百度百科上说的嘛，说因为虽然行为人嫖娼具有寻求下流无耻精神刺激的主观动机，但是那些多名妇女而言，他们是行为目的是为了盈利，而不是跟他一块儿为了寻求精神刺激。明白了，就是你知道吗？这个自愿参加的性 party 性派对，这个在我国法律当中叫聚众淫乱。所以是不是关键还是在于他？不管是做的时候还是没做的时候，有没有想到要挑战公众秩序？也许不是不付钱，可能就是不要付钱的，这才能叫聚众淫乱，你知道吗？因为这两个字"淫乱"就已经给人家打上了烙印。因为案情还没清楚嘛，还是有一种可能性啊，像卢咒这样来看哈，它里面也有收钱的人，也有不收钱的人嘛。
他可以有一些女性是不收钱的，他们不收钱的算，他们也对，他就变成说两个罪，那可是人家又同时发生了。那我倒是对于这种所谓的指控蛮好啊，我觉得蛮感兴趣的，因为我记得我从小啊十来岁二十岁的时候就精神刺激了是吗？香港有一个男歌星也蛮年轻的，很红啊，每个人都知道他的，二十岁就成名，后来呢讲错话在电视台掉下来了哈，然后一尘百彩嘛，落井下石嘛，很多关于他的乱七八糟的八卦就出来了。其中一个呢，我们从小几乎所有我这个年龄的香港人都听说了啊，这个人啊嫖娼不付钱，好像是这个是对对对，好像是最差最差的不道德行为。我就那时候真的想不懂，到底是嫖娼比较不道德，还是嫖妓不给钱？人家不给钱是为什么要用这样来骂人呢？后来有一个老师跟我讲，我觉得最不道德的是啊，嫖妓让别人付钱。是还有一个就是，对你刚刚说到，就是说关于这个百度百科定义很混乱，还显示出我们在定义性关系方面总是很混乱。你包括什么叫做轮流发生性关系和轮奸，对吧？对。还有现在又说出来什么轮奸里面第一个上的不能算这个轮奸。什么叫第一？哎，就是这很科学是吧？第一个没轮。对对对对，这个就是哎，这是谁告诉你？这个是孟母说的，就是那个孟母那个李，就是李某某的那个妈妈说的，好像是他通过律师他们这样去就去辩护，有这个说法。不能说没道理，对吗？所以我就觉得，好像我们是不是以我们的传统的或者道义的东西去定义现代的某些性关系的时候，我们经常处于一种失语或者混乱的状态。我那天讲了，到底怎么说？我那天讲了嘛，今天这个反思过去的那个年代，就是八十年代的时候，朱德的孙子，当时就是因为跟很多女的上床，但他不是说强奸，也不是说什么，那那个性关系混乱，枪毙了嘛？那流氓团伙当时就有这个流氓罪，枪毙了。那但是到今天这个不会把他枪毙了，对不对？就所以而且就是我刚才讲的，只要他不发微博就没事儿。你知道这个聚众淫乱罪啊，二十年来这个其实才重判了一个，就是你知道那个事儿吗？李银河他们呼吁了半天，在南京一个大学教授，对，有教授，那个大学教授到最后是因为不认罪，他就是估计就认为就是说我是自愿的，这个性派对。没有这种金钱交易，没有什么的，然后那他不认罪，其他人认罪了，其实都缓刑了，他不认罪判了他就是比较重的3年6个月嘛。他不认罪就是在挑战公共秩序，说到底挑战我们的风俗习惯哈，你玩都玩了还不认罪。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欢乐集，北纬20度，观澜湖海口国际度假区，世界的欢乐集。红花国色，花好月圆，酱香典范，红花郎，恭祝全球华人中秋快乐。义军刚才讲的也是有道理哈，就说我们是不是关于性的这个法律法规啊应该厘清一点，有些是不是你觉得你能分得清？我觉得在这背后好像有一个我们的这个骨子里觉得跟性沾边的事儿没好事儿，是吧？没有，在严格来说根本不应该去管性的事，管的不是性，是比方说金钱买卖这个部分，因为有可能强迫，对，有强迫，有没有骗啊？对，自愿不自愿的问题哈。像香港有一个法律嘛，香港严格来说卖淫不算犯法，严格来说那个法律是什么？你依靠人家的肉体为生赚钱，那个才是犯法。那个部分呢，是让你没办法来控制人家来对方来卖淫。所以严格来说呢，你在一个封闭的空间
哈，除非真的能够证明哈，不然的话他不会去抓你的，不犯法。所以香港才出现所谓的一楼一凤啊，有没有啊？对，你可以说法律的灰色地带哈。可是这个有人说这是英国啊，老英统治的时候，殖民地统治啊，万恶的英国人的时候，故意玩的那个政治手腕。他知道有些地方你是不能管的啊，你只能用其他的方法来管。我不准你来控制纪律，不准你了，因为这样的话就会发生很多问题了嘛，你就会强迫人家当纪律了嘛。他管那个部分。中国在历史上其实有一阵是有官纪的嘛，明还是清，好像从明到清，我不太记得，那时候有官纪的，而且是好像春秋战国的时候，什么齐桓公那时候就有了这样的，吸引别的那个人士去他那儿来，说是我们这儿的软实力、软环境比较好，可以到我们这儿来。后来是到了是建国的时候，可能就是断了，就是说不，这个算是非法的。只有中国共产党实现了一个历史奇迹，就是在几十年里啊消灭这个。但是你看，从今天看啊，最终啊，这个几千年人类历史上最古老的职业，还是没有人能把他说你说根除。甚至你刚才讲春秋战国，那天我们听一个老师讲课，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个问题？孔子周游列国，一帮大老爷们儿周游列国，他从来没提到过他们的性欲怎么解决。因为什么？我们现在估计啊，从诗经里边看啊，那个时候啊性比今天开放，根本这就不是个事儿，而且很有可能孔子去嫖娼，有这种，要不他怎么满足呢？那可能性是一定存在的，是吧？但那个时候如果是合法的话，他可能也不认为这是一桩罪。但是他如果没有提到呢，是不是他也认为暗暗的认为这个不登大雅之堂呢？哎，你这个提的不对，我不知道。因为我们很难判断。第一个，你说可能，我刚说任何的可能性都有嘛。你说孔子可能搞这个搞那个搞那个，我们用想象的言论没有禁区嘛，我们可以这样想哈。可是在当时的整个气氛，当然这个可能性是真实的存在。可是经过历史，一定把关于所谓公众人物、名人、伟人、圣人那些很多的不合乎一般期待的事情一定过滤掉嘛，删掉嘛。就算当时觉得没什么事啊，我可能写下来，后来经过下来汉唐，对不对，宋元明清下来全部删掉了嘛，我们不可能看到。所以还是要进化这个道路。我记得有一次，特别有一次，在那个《纽约时报》上，有人还写篇文章说，中国为什么一定能战胜美国？他说，因为中国的君主是以道德来治国的，道德至上，而美国人是不道德的，所以中国一定战胜美国。美国就卑鄙无耻。接着为您播出《西安楼观文明启示录》。